ताते तुम्हें तानी चेतो को मारे मांगो देवा को जड़प सु को मारे वो ताते तो हमार रातों के ये सब को मारे लेग जिसमें डाल में सही ना लेग जिसमें डाल में सिक्की जो मारे सेंड्रोली लेग जिसमें डाल रहे तेल तेरी बिगिन सब जो ताशे बोले ताते चुक तेल जो जीव चम मांगो लंबा चेंजे सम तेरी जीविक ये चुचेंजे तो चेंजे तो सब जो बचा मानी सापोयो अकों में दिया पड़े थे अकों देवा में दिए ते तो रामसर लोटा किए चुक चुक ने मारे ते मारे धाना की बारे जिनको मारे यंत्री देखे ने यंत्री सांबा सांबे में चाप रहे सांबा ना तेरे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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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विधि बच्चों के देवा जी ने ओ यूसुम जी साजी को संतों चांदों के लिए र제일 가래 어 잡을 출력 출력과 참아 믿는 예수 믿는 예수 여기 나를 믿기 따위로 말했어 새끼 속에 파마리 들이 개미 들이 들이 수가 자체 보러 자 다시 받지 좋고 생고 말 때 받지 좋고 생고 말했더니 잠이기 찌 좋고 즈마 많이 받은 기회를 내 맞지 받은 성도 방법을 했어 刚刚提到了 要以身口意行诸善，身口意是非常重要的。当然，其中最为重要的是心意。怎么这样说呢？要怎么样来理解它呢？我们应当要从意念父母有情的恩德，并且要报答父母有情的恩德这个角度来理解心意为主的道理。那么，我们可能对于自己的亲眷都会有非常爱非常深切的关爱之心，比方说对自己的父母啊，对自己的男性的友人啊，对自己女性友人，或者对自己的配偶，那样子的关爱心是自然发生的、油然的一种感受。如果我们对待等虚空的一切有情众生的态度能够有朝一日发展的像是对自己的亲眷这样的自然的关爱的感受，如同对待自己的亲人的话，那就表示真正的具备慈心的。这个时候自己的身，当你真正的具备此心，自己的身体跟语言就会自然的导向善法的。所以当我们从此心出发，这一切真实对众生的切实的感受将会升起，就像是滴水最终能够盈满大的容器一样。在这边所讲的滴水，实际上就是培养此心跟悲心的这个力量，它是需要不断的花功夫去累积它的。当我们说等虚空的一切有情众生都是我们的父母的时候，与我们最直接产生联系的父母有情众生是谁呢？是国家跟师长。那么最重要的对我们最有恩惠的角色有三种，一个是父母，一个是国家，一个是师长。当然有些人他们会主张这个父母对自己是否慈爱，这个是值得探讨的，所以暂时我们不去谈这个父母是否慈爱的这个问题。但是师长跟国家必然对我们是有非常大的恩惠的，尤其是师长以及善知识。比方说以世间的学问来说，你要获得世间的学问就必须要仰赖他人的教导。比方说你如果没有科学的老师教育你的话，我们将会没办法了解科学的道理。同样的道理，其他的学科也都是如此的，世间学问需要仰仗师长的指点。父母给我们的恩惠当然就是生养的恩惠，比方说母亲生育我们的恩德。那么后天的恩德呢，主要除了母亲之外，则是来自师长所带来的恩惠，特别是师长当中的善知识为我们启迪了今生跟来世的安乐，因为他告诉我们业力因果的道理，所以对我们的恩惠极其深重。有些人可能会认为这些信奉业力因果的人呢，他们是不切实际的，根本不需要这样子去想，好像是非常愚昧无知的行为。实际上这种想法恰恰好才是真正的愚昧无知，因为他们不能够接受业力因果，也就不能够创造未来的善因，因为善因完全未来的快乐之因，因为未来的快乐完全取决于现在的善根。如果否定了因果业力的道理的话，认为这一切都是由自己所证得的一切，自己所遭遇到的好事，一切的幸福安乐都是自己的努力而换得的，完全不需要取决于他人，不需要仰赖他人，这种想法完全是颠倒错误的。
在这个世界上并没有人能够独自生存而不需要仰赖他人的，尤其是在多生多世的轮回循环当中，我们的出生的次数已经多达不可思议了。在这过程里面，我们能够获得知识，我们能够了解善恶的取舍，其实都仰仗着善知识，仰仗着师长的教导才能够获得的。所以对他们应当要怀有清净心，要去多看他们的优点的。如果说我们不去想这一点，反倒认为说，我跟他也没什么关联，他们呢实际上就不值得我们这样子的尊敬的话，那么这样子的想法就是一种邪见，会给自己带来错误，会给自己带来坏处的。有些人认为说，如果跟我有联系的这些师长，我就重视他；如果跟我没有什么关联的师长，我就把他淡然处之，我就把他当成是如同陌生人一般，不带恭敬心，不带亲近心。其实这样子只会给自己带来祸害而已。我们应该要晓得，特别是那些会教导因果业力道理的这些师长，他们就是真正的僧伽，就是真正的善知识，他们就是三世诸佛的代表，他们的身体就是僧宝，他们的语言就是法宝，他们的心意就是佛宝。如果你心里面这样子尊重他们，心里面这样子对他怀有亲近心的话，心里面这样子去皈依他的话，对于自己只会有利而无弊的。如此一来，更扩而广之，你就会晓得，在这个世界上的所有宗教信仰者都是广义的僧伽，都值得我的尊敬，都值得我对他们怀有亲近心，他们都是有功德的，他们都是有学问的。如此一来，你的信心就是随时准备好要升起了，你的慈心跟悲心也是随时准备好要升起的。在我们还没有真正的升起这样子真实的心量之前，我们都要反复的就这层道理去不断的思维，不断的思维，乃至直到我们的清净心，我们对这一切僧伽，对于信仰者的清净的信心能够升起，在那之前都要不断的思考这层道理，这是需要的。我们稍微等一下英文的翻译。是吧？雅卡，雅卡是把的面呐，雅卡面的罗面，雅卡面的赤面，雅卡面的蓝面，雅卡面的肉渣面，雅卡面的米糠面，这个了三毛多呢，他得三个人，他得呢雅卡面是不是南方人？不是真正懂的，我懂了懂，不是你们那在从古人上学的，家里的我当过的，不是我懂了懂，是家长几年级教的，家考年级我他们家考的年级他们考不过，是家考年级我他们年级教的我的，让他们那些，第一个就是说，大人三年级的，这是教的来头，这是教的来头过来，咱别多吃着了，我那三班了几年级的，这他三中初中就年级的。要他们的这位接了这大地卡里他你三八的给你接接了他三节他们就他就三八的这位你接他的国家有人接了他无形中把身体的他知道你这卡里的是罗威我的五个罗威。对自己有大恩的对象，刚刚提到了除了父母跟师长之外，第三个就是国家，因为国家给我们种种营生的设备，包括了电力啊、水利啊，还有道路，或者是公立的学校跟医院等等，都是仰赖国家才有的。那国家的正常运作，对于我们的生活来说是非常重要的。当然，在执行国家公权力的时候，比方说像这些警察单位的这些执法机构，可能会有破坏我们，就是破坏我们自己的个人的自由、个人权益的情况之下，比方说，也许我是做了，如果说没有警察他们维护社会治安的话，偷盗的人士或者是违法的人士，他们就会猖狂。为了要保护人民的幸福跟治安，所以呢，他们会有这些执法的行为。我们应该要想到的是，他们是多么的辛苦，也应当要对他们予以支持的。如此一来，能够意念国家对自己的恩德，公权力对自己的恩德，那么我们的爱心，也就我们的慈心跟悲心，我们对他人的关爱之心，对他人的爱心才会更加的扩展。在基于慈心的基础之上，才能够升起标准的悲心，有了慈心跟悲心作为基础，菩提心才得以升起。那以上是关于行菩提心的介绍，接下来呢是受持以上是愿菩提心的介绍，接下来呢是受持行菩提心的戒本。待会在念诵戒本的时候呢，也是我将会以藏文来念诵，然后诸位再以中文念诵戒本。
他上桌子的我心里他住着的上帝的意思他给他好好说上他的上桌子不太平了他给他一路的这个是人说的上桌子不动吧你的好他的事他给他好好说怕多了哦他们上帝的中国的多多的重要的能不能这么没上桌子中国或者是把中国上帝的我这里可 让一个接了这里，东西就是通了，这上头是的，结果呢，这里东西就是通了，让一个接了这个，这没办没办接了这个，这都不太重要的，所差差不多的，晓得不咯？让一个，东西错了，所差的，如果东西的，那晓得如果差差，东西在到有的，就错了没做吧，没事，没事，没差吧，这都说话就，他仅仅是他经济局的这些要来着。 应当要认识菩提心的本质，前面这些道理是让我们晓得，如今我已经体认了菩提心的价值、菩提心的重要性，我应当要受持菩提心。那么待会我会说塔比诺藏文的塔比诺就是这就是方便，这就是法门。那你们就回答 lesso 就是善哉的意思，也就是说，从今以后我晓得了菩提心的价值，受持菩提心戒的重要性。 在这样子的理解之下，我应当要受持菩提心。所以，当你说善哉的时候，表示，如今我已经体会了菩提心的本质、菩提心戒的重要性，所以认知到受持菩提心戒是如此的重要，我应当要受持，我应当要对众生修安忍，我应当对众生修慈爱心，我应当要去体会，如果要灭除自他的痛苦的话，就应当要从慈心悲心，从慈爱心，去看待有情众生。 当我们的心里面升起对众生的慈爱心的时候，自他内心的痛苦所受到的磨难才会减少的。当我们的心产生了对其他众生的悲心时，如果你看到了一只小虫正在受苦，你会自然的无法忍受它的苦。当你面对正要被屠杀的小虫乃至于其他的旁生，你会心里面想到这完全做不下去，根本没办法忍受它即将要面对死亡的这种痛苦。 如果心里面有这样子的感受的话，表示相续里面已经升起了稍许的悲心的功德了。待会我会用藏语说塔比诺，就是这是法门，然后诸位就要回应。那么我念完藏语以后，会由哈信仁波切来用中文再。 念诵一遍，大家再做回复。太远了。就是如法，善哉。 他的神说的，他的真德大千千万有，每一世八来八套，人三界人世界，三界世世大觉多，今生无我福。
他当着头也把手，上出身的肉嘛，就是当着头没把，这些就过去了，头没把的，看了，他这些没得话，这是弄的，这里养鱼上什么过来家买什么过来，这些什么的，嗯，这话的这话，那个道理的这话，你们去把弄的，这是垃圾东西，他都上街帮忙收回来，哎，这里他没得东西的，别人家有不家啥的都把打完了。 生的人就把生的心就把的，家务不人打不来，这三种就把马街把马街呢，家务不人呢，从古来把这种状况就多的，哎，你送东西两个，别提他三种生的荣幸呢，这三件具备了没得，他三件个日子他荣特别话来的。如果能够升起菩提心的话，就真正成为暇满人生具足意义了。 与此相反的，不升起菩提心，则会空耗此暇满人生，使他在无意义当中空过的。为什么说不升起菩提心将会使人生无意义的空过呢？因为即便今生过得如何的精彩快乐，但是在这样子的苦乐交替的过程结束之后，仍然要因为自己的业而转流转三恶道等的轮回处，所以就变成没有太大的意义了。 但与此相反的，如果升起菩提心的话，仰仗菩提心的功德，来世将不断的转生在人天善趣当中，究竟而言，甚至能够仰赖菩提心而承办究竟佛果。所以升起菩提心能够使暇满难得的人生具有真实的意义。举例子来讲的话，就好像是一个流亡，就是一个常年在外的王子，回到了自己的国都，回到了自己家乡的首都一样。 这个王子的譬喻指的就是我们的内心佛种性的如来藏。如果不能够发起菩提心，任凭自己在烦恼当中打转的话，就好像是王子犯法，比方说他犯了偷盗的罪业，就会在，就会被拘禁在监牢当中一样。如果说我们心中具备如来藏，但是我们任由他随烦恼转的话，将会因此而流转在三恶趣当中，就如同王子下狱一样的道理。所以，我们今天。 都是佛家族，都是鹤旦佛陀家族，家族置业的，都是佛的继承者，应当要有这样子的自信，去了解自身的处境。春阳普照大地，洒落一地的银白，微风徐徐拂过树梢，带来盎然生机。越过幽闭小径后，放眼望去，便是静谧又安详的梅山护生园。位于嘉义县民丰埔石的梅山乡，隶属于海涛法师慈悲置业中华护生协会，占地面积约十甲的土地上，林木葱郁，层层环绕宽广的园区里，滋养着许多物命。为了照料及管理上的方便，园内的狗儿被安置于三个不同的区域内。无论是哪种体型的犬类，一见到人就快乐地摇尾示好。当欲往围栏接近，狗儿们就愈加热情，此起彼落的叫声，好比狗儿们的欢迎问候声，从四面八方传来。向前触摸狗儿与之同乐，每只狗儿欣喜若狂的模样，无不烙印在脑海里，令人难以忘怀。原来快乐不只是讲求身体上的满足，心灵上的富足也很重要的，对狗儿们而言更是如此。珍惜这难得的喜悦，愿此回忆长存彼此心间。梅山护生园中不同种类的牛群们则集体生活在同一个空间里，像是黄牛、耕牛、水牛、乳牛等，到了园内唯一的牛区里，有的牛儿张口大啖牧草、玉米、谷物等素食饲料，有的嘴里仿出食物，
有的做某某生。被牛儿舔舐手部的同时，与之四目相交，仿佛在诉说着他们的愉悦，欢迎着我们的到来。为了提供动物们安稳的生活环境，并维持园区的运作，除了感谢海涛法师慈悲的大爱外，也要感谢工作人员们，秉持着佛陀的教法，用爱心来灌溉这片大家园，为了让此殊胜的慈悲善行生生不息，所有的动物们皆能于此安享晚年，并且永续经营梅山护生园这片动物们的清净乐土。实践佛陀爱护一切生命的慈悲本怀，并成就救护生命的伟大功德。护持账号：42138483，42138483，户名：中华护生协会。艾罗拉石窟距离南印度奥兰卡巴城约30公里，是印度最伟大的石窟群，也是印度石刻建筑的代表。1983年被联合国列为世界遗产。艾罗拉石窟是西元5世纪至10世纪由统治此地的遮卢迦王朝和拉什特拉库塔王朝所逐步开凿。34个石窟群依序排列在高深的玄武岩峭壁上，绵延于2公里，而佛教石窟共占12座。这些紧紧相依、毫无中断间隙的遗迹，忠实地将古印度文明呈现在世人眼前，更体现历代王朝耗费众多人力物力兴建石刻神庙，来展现对佛陀的敬仰。在印度总共有1200个洞窟，900，有500个洞窟跟那个佛教有关系，有200个是属于耆那教的。好，其他的100个呢，跟印度教有关。
走进艾罗拉石窟群中，慈悲的海涛法师引领信众逐一面睹石窟群的巧夺天工，也在佛教石窟中礼拜庄严的佛陀早像，慈悲施食甘露，虔诚礼佛拜忏。艾罗拉石窟的佛教石窟在石窟群中尤其别于其他宗教石窟的特色，朴素而庄严的凿迹使其风格独树一帜。整体而言，佛教石窟群似乎比较重视内在的运作，而不是只有外在的形象。此外，艾罗拉石窟建筑群体现出的是对于佛教的信心和永恒，如今才能历经千古，令佛弟子们叹为观止和追随。